上我是小伦。夏天到了呢，就是各个冰品大乱斗的时候了。这一次呢，小伦要带大家来介绍的呢，就是一间拥有冰火五重天般享受的甜点，就是炸冰淇淋。到底凭什么冰淇淋进到高温的油锅里面还可以是冰淇淋呢？这神秘的冰品究竟发生什么事呢？我们赶快去找老板吧。那我们是采取纯物理的做法，就是极高温碰上极低温，外皮瞬间酥脆。那下油锅大概要炸多久？大概10秒钟左右就完成了。其实炸冰淇淋最早出现在十几年前台湾的半桌市场，是因为以前的炸冰淇淋师傅的做法，让炸冰淇淋外皮很厚，然后皮比较油，软软烂烂的，其实口感不佳。所以经过我们非常多的改良之后，现在外皮金黄酥脆，而且皮很薄，不会油腻，然后冰淇淋馅料变得很厚。管理我们就觉得辨识度很重要，所以我们就用一些管理的技巧，就是外形来做一个辨识。好，我这个造型就是符合什么口味，然后这样子到时候所有的店员，包含店长，他在炸的时候就不会给错口味。然后同时造型呢，又可以增加产品的丰富度。所有现在所有造型都是我们自己研发的，有小熊的造型啊，爱心的造型，然后顾客就觉得很喜欢，很可爱，所以我们会陆陆续续研发，然后陆陆续续推出。